小兄弟，你好香啊！你哪位？让姐姐咬一口，姐姐就告诉你。给我死！斩妖术，大力出奇迹。敢调戏小爷，小爷疯起来连二弟都打。你是？我叫沈回，对，我穿越了。3年前，我穿越到了这本兵灾四起、妖祸横流的小说裡。没错，刚穿过来就差点凍死。按照剧情，这不就来了吗？眼前这俩看起来不是很正常的不正常人，马上就朝我走来了。于是我一咬牙，大哥们，你们想干嘛？我男的，别乱来啊！好几天没见荤腥了，给我咬一口，就一口！千鈞一发之际，他睡着了。小兄弟，风雪同舟，你我缘，可愿随老道上山？不求大富大貴，但管饱。若你愿意，老道亦可教你修行練氣，逐道長生。上山可以，但我能修行吗？我都22了，现在才开始，骨骼都定型了吧？会不会太遲了？你倒是个坦诚孩子，无妨。世人皆有道性，资质差些，无非是走得慢些。至于年岁，只要心向道，何时都不算晚。罢了，总比在这儿等死强。穿越过来整整3天，差点没餓死在这破庙裡。要不是老子仗着现代人营養過剩，现在怕是連褲衩子都被人扒去煮湯了。好，師父，您真打算帶他回山啊？不然呢？任由他在這破廟裡多可惜。明白了，那現在就……變態！蹲下！我勒個宇宙飛碟 SUV 啊！這他媽衝我來的！這是我們的四師姐，靜慧。師傅回來啦！帶山底下的燒雞沒有？這娘們態度轉得這麼快的嗎？簡直就是精神分裂啊！唉，而這一切得從一炷香前剛到這裡開始說起。終於到了。這一路上兩個人嘀嘀咕咕，也不知道在念叨什麼。這老道總不至於纏我身子，利用我修煉什麼邪法吧？帶你沈師弟去認識一下靜慧他們。好嘞，保證完成任務。哼，我怎麼感覺渾身不得勁呢？於是就有了開頭那一幕。這個是我們的大師兄清正。靜慧又在偷吃。裡面坐着的是二師姐靜明。心浮氣躁，成何體統？最後就是我們的三師兄清逸。看來以後觀中要熱鬧了。對了，沈師弟，在來的路上，我跟師父給你起了個道號。啥玩意兒？叫啥？清玄。明天起你就好好修煉。從此，我便開始踏上修煉的道路。直到我發現，斬妖比修煉修為提升得更快。哼，喲，你們該不會是覺得師尊想殺我，或者是我發現了道觀的某些秘密，他們想滅口？搞笑。只要我還活着，今天你就帶不走他。你再說一遍。有妖！大膽虎妖！你殺我父母，辱我姐姐，屠我滿門！
今日我必将你斩于阶下。大哥，您哪位啊？你说的那些我都没做过啊。还有，我是猫，不是虎。是吗？其实小爷单纯觉得这段台詞念出來有點帥，怎麼樣？是不是帥到起飛？這位爺，我看明白了，你單純就是手癢想殺妖，人可忍，妖不能忍。來得好。大哥，不，爸爸，我没做過壞事啊，我只是來王寡婦家拿幾條魚。你要真的斬妖，隔壁村、隔壁李家莊最近出了很多人命。隔壁村人命是妖嗎？小的也不太清楚，聽說他們請了個清風的仙子除妖，好像叫靜，不對，哦對，靜明仙子。誰？師姐？仙子？是清風觀的仙子？真是清風觀的仙子，老漢前些年遠仇見過您，道長可是來除那狼妖的。狼妖經常在哪兒出沒？就在嶺上那條道，誰走誰遭殃。道長啊，村裡死了好幾個人了，我那侄孫女婿的二大爺去打柴，只找回半拉身子。猫妖說的應該就是這裡。白嫩嫩的，一定很好吃。在那兒。去死吧！我去，石頭也能冒烟？黎明洞照，火斧神功，妄行絕孽，猛鬼出籠。沈師弟只修煉了短短3年，他到底是何修為？師姐，好久不見啊！你的活法很厲害，與我相比，威力強上不少。你練的是陰火之法，鬼鬼有餘，靈力不足。你連我出手都未見過，如何評斷？好歹在道館中也看了3年，師姐是不是吃醋了？沒事兒，以後小爺保護你。那你覺得你三師兄如何？再說三師兄文武之火，文產武練，至少在火刑這條道上，你二人皆不如我。這才是真正的你，平日那些溫和謙遜都是裝的。胡說，我才沒裝呢。走吧，我們回山。就在沈回以為事情結束時，殊不知真正的危險才即將到來。師父不是說這裡有妖物作祟，怎麼這麼安靜？道友，此地凶險，快些回去。此人何時出現的？為何我沒察覺？前輩，既然此處凶險，為何您在這兒？貧道玄陰散人，遊方除妖，誰知妖物厲害，徒兒和腳夫全折在此人。那妖物如今何處？已收入降魔幡中，正在煉化。前輩，你這幡怎特麼直冒黑氣？無妨無妨，妖物凶悍掙扎所致。小友是哪座仙山高徒？妖物已收，晚輩便不打擾了。小友且慢，老夫元氣大傷，可否替我護法片刻？前輩，非是晚輩推脫，只是天色已晚，晚輩若再不回去，師父怕是要着急了。給臉不要，那只能讓你下地獄了。還來！
噬魂！呦，牛皮坏了！今日你必死！北冥巨髡，斩！不，你不能杀我！我是……二师姐，小师弟不是跟你一起回来的吗？人呢？他被师傅叫去后山了。怎么，你找他有事？哟，师姐，你跟小师弟该不会……我操！沈回你个兔崽子，不会把后山炸了吧？就是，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太过分了。你把刚刚的话再说一遍。而此刻，沈回因斩杀玄阴3人意外獲得机缘，果然不是正经法门。筑基修士的尸身，我上哪儿去弄？还是明日去探探口风吧。一定是师傅担心我了，该回去了。不好了，二师姐，怎么了？青石，何事这么毛毛躁躁？听说小师弟在后山杀了。你说什么？师傅，弟子昨日后山遇着个邪修，操弄魂幡，杀人炼魂。什么样的幡？一杆白幡，幡面上有黑气缠繞，隐约能听到鬼哭之声。他还从葫芦中放出阴魂恶鬼，魂幡阴魂鬼怪，是阴魂宗百鬼门的路数。这一脉以魂幡为本命法器，百魂食肉，千魂耗鬼，万魂成玉，可困杀金丹真人。你把他杀了。是，他魂幡尚未炼成，弟子先下手为强。那人若是早有准備，魂幡祭炼圓滿，以你那點道行，未必能活着回來。弟子知錯，可弟子實在是被逼無奈。但從地上腳印和工具算，他最少謀害了10餘人性命。弟子本想退走，可那老者不讓弟子離開，說是要弟子替他護法。弟子沒奈何，只好先下手為強。師父，那人似乎還修了一門叫凝屍煉劍的法門，您可曾聽過？沒聽過，法門多如牛毫，為師不是全知。你問這個做什麼？沒什麼。你說什麼？師父要帶着小師弟下山？應該是去處理什麼事情。難道是師父嫌我們沒小師弟厲害？下官渠縣一任陳壽，奉縣尊之命，特來迎接道長。有勞，王縣令可還安好？縣尊安好，只是這半年縣裡積了不少事，縣尊日夜憂心，頭髮都白了一半。說說吧，這半年都有哪些事？繼承道長，可算把您盼來了。諸位，這半年來縣裡積了不少事，本官無能，只能請諸位來幫忙。縣尊不必客氣，但說無妨。頭一樁，城東劉家老宅空了7、8年，去年8月開始夜裡常有哭聲，隔壁嚇走好幾戶，傳言是老太太鬼魂或鬧狐狸。第二樁，城南王寡婦的墳，下葬3天後，棺內傳出抓撓聲，開棺一看，屍身翻了面，指甲全磨斷了，棺蓋上有抓痕。仵作說詐屍，屍身又不像。第三樁，北邊徐家村丟了3個孩子，都在夜裡，有說見黑影，有說聽孩哭，都沒看清。第四樁，白水河渡口年前鬧水鬼，船夫半夜見河津站着白衣女人，船夫次日瘋了，現躺在家。第五樁，貓兒嶺土匪年前劫博南道客商，殺3人，搶200兩銀。郡里說開春派人，再不動手怕出事。第六樁，城西一樁屍體被盜，挨着亂葬崗，停着無主和過路人屍首。第七樁，城外亂葬崗有東西刨屍和一樁連着，
去年腊月23，樵夫看見新墳被刨，棺蓋掀在一旁。刘家老宅的事，在下去看過，確實有些陰氣，但宅子風水差，年久失修，有怪聲是常理。阿彌陀佛，貧僧倒是想去看看那王寡婦的墳。屍身翻面，指甲磨斷，此乃大凶之兆。若處理不當，怕真要詐屍。道長意下如何？一個一個來，先去劉家老宅看看。道長車馬勞頓，不若先休息一晚，明日再去。就今晚吧。便是此处了。陈大人，啊，道长有何吩咐？大人在外面等候便是。這怎麼行？下官雖然不才，可好歹也是朝廷命官，豈能做出這臨陣脫逃、畏縮不前的事？道長說的有理，陳大人不必勉強。那道长千萬小心，在下便在此處候着，若有變故，喊一聲便是。哎，道士，且慢，你我同去，同去。看出什麼了？頂梁和豬頭陰氣最重，那裡看起來像是有什麼東西。便是此處。看出什麼了？這下面埋着東西。阿彌陀佛，是個娃娃。唉，看這骨頭，怕是還沒滿周歲呢。是劉家的人？恐怕不是。這席骨緊貼柱九，被壓在大梁的正下方。若是自家夭折的孩子，又怎會埋在此處？徐班頭是衢縣本地人，小人祖祖輩輩都住在衢縣，可知這劉家的宅子是什麼時候建的？許是40年前。那時候劉家的家主叫劉德厚，做布匹生意發了財。他嫌老宅太小，往東邊擴了一片，蓋了現在的屋子。建房子的時候，可曾出過什麼事？有。道長這麼一說，小的想起來了。當時建到上梁的時候，摔死了一個木匠，後來打地基，又塌了土方，埋了個小工，挖出來時已經斷了氣。當時這事兒鬧得挺大，劉家賠了不少錢。那便是了，此乃生樁。什麼是生樁？砌房造屋，若選址不及，或觸了土煞，便有那等邪佞之徒，以活人填入地基，取其魂魄鎮宅，謂之打生樁。這個，在下也曾聽人說起過，只是一直以為是傳聞，不成想，竟是真的。所以，作祟的是這個娃娃。
我去，别抢人头啊！小道长手速不错，必定天天起飞吧？怎么，你怀疑那秀才有古怪？昨晚咱们也曾同席吃饭，他言行举止虽有骄矜，却還算知禮。可他今日一早起來，卻跟換了個人似的，處處拿槍作勢，把那義稱織得團團轉。許是昨日折騰得累了，今日不想裝了。不一樣，他那傲氣是骨子裡帶的，雖不討喜，卻也不招人厭。而今日，太像演的了。二位道長，那李秀才方才說，他忽感風寒，頭疼得緊，怕是不能跟幾位去張家村了。知道了，你且去備好車馬，我與師父即刻動身。你既瞧出那秀才是托病推諉，存心避世，為何反倒遂了他的心意，放他走了？師父，他要演，我便陪他演。此乃將計就計，引蛇出洞。二位道長，小的張七，意圖是我叔父，今日給二位趕車。客官您瞧，前面就是全城最好的胭脂鋪，那酒香能飄出3條街。他既裝病躲着，必是要做些隱秘之事。咱們此刻便折回驛館，探探他的底細。且轉道去西市文廟街，我與師父要買些黃紙朱砂，以備不時之需。好嘞！這秀才竟然不在，走了好啊，走了這引蛇出洞便成了一半。哼！怎的不用朱砂？他應該剛走不遠，氣息尚熱，這末即可，用不着朱砂。手折魂，再折宗，3折雙翼忽成風，尾折定，心念通，紙鶴運靈人自逢。我先前是如何囑咐你的？無事莫來尋我，如今貿然找來，就不怕引火燒身？我又何嘗想來？可那2個道士着實厲害，劉家那陰煞鬼物，眨眼便被其收拾得乾乾淨淨。今日我故意尋釁裝病，才脫身至此。再不想辦法，咱們的事早晚要敗露。那劉家老宅的東西本該再養些時日，你心急火燎弄出動靜，豈不是壞我大事？我且問你，張家村那寡婦身上的陰煞可供養妥當了？切莫像劉家那廢物一般。妥當了，我按您吩咐布下聚陰法陣，只待時機一到，便能將其收服。哼，你務必安分幾日，待我將張家村的陰煞收齊，便離開此地。你可曾留下什麼把柄？師父，這2人禍亂鄉里，可否由梯子出手？徒兒此番下山為歷練，能為百姓除此禍害，也不虛此行。修佛祖成。什麼人？說吧，可還有同黨？同黨？便是我死了，教中也自有高手替我報仇，你又殺得了幾個？岐山道，我能殺一個，便是一個。
聽說昨夜二位不過片刻便將那劉家老宅惡鬼除了，道爺果然道法精深，名不虛傳。贫道不過在一旁瞧着罷了。哎呀呀，果然是名师出高徒，小道长年纪轻轻，真乃少年英杰，下官敬您。县令过奖，雕虫小技。早问过差役了，装得还挺像。刚刚路过李秀才的房门前，发现他的屋子内被打理干干净净，可为何无人提起李秀才的去向？姑娘此来，所为何事？奴婢得了县令大人吩咐，给道长送被褥衣物，夜里凉，怕倒夜冻着，食盒里是点心。不必了，我这里没什么要忙的，你且回去歇着吧。道长可还有什麼吩咐？奴家今夜就在外間伺候着，若需端茶倒水、驅趕蚊蟲，只管喚奴家便是。你剛才都說夜裡涼了，還有個雞毛的蚊蟲。道長一路辛苦，奴家給道長打盆熱水，泡泡腳可好？不必，請回吧，我要修行了。這天都黑了，還修什麼行呀？道長還是早些休息，養足精神才是正經。修行之人，不分晝夜。那可否需要奴婢來助道長修行？我去，要不要看看你在說些什麼？不行不行，要穩住道心。我修行時需靜心凝神，外人在側多有不便，請回吧。道長可真是鐵石心腸。那奴家這便去了，道爺若改了主意，喚一聲便是。去。哼，真是不解風情。何事？小的奉大人之命前來服侍道長。我尼玛！县令這他娘的是什麼意思？以為老子四川的嗎？這他媽不是占我便宜嗎？長得還沒我帥，不知道的還以為老子是兔兒爺呢。回去告訴你家大人，貧道修行之人，不近俗物，更不需人伺候。若再遣人來擾我清修，哼，便莫怪貧道不客氣了。這一天叫我張貼快樂姐，翻牆進來的，一分銀子不花，倒把我姑娘房裡的點心吃了2個，當我是個聾子，還是學着老娘開的是善堂。姐姐輕些則個，下回不敢了，再不敢了。滾！再叫老娘瞧見你來，仔細叫人打斷了你的腿。喲，柳媽媽好大的威風呀！一個送信的後手持2塊點心，也值得大呼小叫，弄得滿大街聽見，還以為是哪個衙門裡的女捕快呢。我當是誰？原來是白大家。怎的？昨兒個又沒恩客臨門，現在正精神呢。多操心自家那幾盞燈吧，莫要夜裡點不起亮，叫客人瞧不清你望月樓的門匾，走錯地方。媽媽放心，我望月樓的門匾隔3條街也有人認得。倒是媽媽這流雲館招牌太小，難怪客人要翻牆才找着門呢。
看來白大家真閒得發慌，大白天趴窗戶瞧热鬧。也是，你那地界没客人，可不就剩瞧热闹了？客人总有的，倒是妈妈大早把人往外赶，传出去还当流云馆的姑娘留不住人呢。哎呦喂，白大家脸上那窟窿眼儿怎么放屁了？我流云馆姑娘水灵，用不着像有些人大白天趴窗戶招来生意。柳妈妈好威风，小女子受教了。您方才一通骂，嗓子都该哑了吧？不如上来喝杯茶润润喉。我们楼里的茶可比你們那邊講究些。老娘用不着你的茶，你若真閒得慌，就下來當面跟老娘掰扯。多謝好意，不過奴家不喜那無憂草的煙味兒，您留着別人捉吧。柳媽媽，別停啊，罵回去！就是，您方才那股威風勁兒呢。白蓮花，你個不知廉恥的賤人，你給老娘等着！老娘今晚就叫人砸了你的望月樓！柳媽媽好大的口氣，砸我的樓，先把你門口那幾塊歪了的磚頭扶正了再說吧。道長，你也來逛啊？到底是娛樂活動匱乏了。哎，那個穿紅衣服的。喲，這位道爺，要不要進來耍耍？貧道沒錢。這位公子若只是想尋些樂子耍耍，不妨上樓來坐坐。奴家這兒有好茶，幾支新曲，保管公子聽了舒心。公子莫多心，若不嫌棄，上樓喝茶聽曲，便是不花銀子，奴家也樂意招待。公子若是覺得這兒耍得淑芬了，小住幾日也是無妨。待要走的時候，奴家這兒還有些盤纏，一併奉上。世風日下，世風日下呀！賤骨頭就是不一樣，見着好看的就走不動道，上趕着送錢送人。道長，請留步。你是在叫我？敢問道長，可是清風觀來的？找清風觀所謂何事？道長救命！我家少爺中邪了，逢人就咬。府上請了好幾個郎中，都瞧不出症結，求道長發發慈悲，隨小的去府上看看吧。你家少爺？哪一家的少爺？城東徐家的。咱家老爺做茶葉生意，在衢縣也算有些名頭。道長若不信，隨便找人打聽便知。前頭帶路。在動手之前，還是須得先問上一問。兩個問題：你們是誰？又為什麼要盯上我？你倒的確有幾分小聰明。既然貧道都是個要死的人了，怎麼着也不能讓我做個糊塗鬼吧？我也想讓你做個明白鬼啊，可惜為確保萬無一失，還是等你死了以後，我再告訴你吧。既如此，那你們且記好了，貧道沈回，乃是七鹿山清風觀繼承真人座下弟子，道號清玄。這些我們知道，放心吧，燒紙的時候不會叫錯名字的。我說這些，只是想讓你們知道，自己要死在誰的手裡，以免做了那糊塗鬼。你掐诀太慢了。一身本事稀鬆平常，也敢來找我的麻煩。你還會土法？
牽你來的人難道沒告訴你，不要靠我太近？将近800点修为，两人皆是炼气中期，路数阴正诡異。若是岐山道，他们掌门见了老道跟老鼠见猫似的，不敢来找麻煩；若是阴魂宗，他们向来用魂幡，且远在海外36岛，对不上号。究竟是谁派来的？师傅，何事？徒儿方才被一小厮引至死巷。遇一男一女前後夹擊，已尽數料理。白骨、骷髏，不是岐山道的人，那是炼师宗白骨堂。白骨堂，我这一辈师兄弟共有4人，大師兄資質最好，師父常說他能繼承一魔。二師兄心氣最高，性子偏狹，小師妹天資平平，但心腸最好。後來大師兄行走江湖，在震澤郡回龍渡遇上一只1000年大妖，屍骨無存。你師祖為此大動，不出3年便羽化歸春了。那其餘2人呢？大師兄死後，師父曾將二師兄當衣缽墜人培養，可惜心性不正，終究走上歧路。小師妹便是死在他手上的。師父臨終前將劍匣傳給了我，二師兄心有不忿，覺得老夫不配，當着師父靈位與我大吵一場，當晚下山，先自立白骨觀，後又拜入煉師宗，成了那白骨堂的堂主。今日來找你麻煩的，便是你那師伯派來的。該來的總會來，他忍了這麼多年，如今終究忍不住了，說明他已時日不多。帶上他，若是遇到解決不了的麻煩，便打開劍匣。徒兒帶走了，若是有歹人尋來，師父您拿什麼鬥法？老夫劍術雖強，可一手5行術法也是不弱。金丹不出，誰又能奈我何？便是當真打不過，逃跑也還是沒有問題的。但是我知你遇事果決，但要記住，該低頭便要低頭。真遇到了要命的場面，逃跑不丟人。我觀你那火法雖然凌厲，可似乎對你的性情有些影響。時間一長，是否會亂你心智？不會，只是竭力催動過後，會有2、3日的功夫，性子變得有些冷淡。那也要好好控制，否則平日裡性情起伏太大，旁人瞧着還以為你是個喜怒無常的。師父放心，徒兒曉得。今日可是2月初4了？是2月初4，怎麼了？你且收拾東西，往張家村去吧。黄金环，灰蒙蒙的，不見半分靈氣，血也是尋常的血。看來這防蟲除害的功效，大半都在人心。貧道清風觀清玄，那王寡婦的墳便在張家村地境。貧道是來查探此事。道長來得不巧，今日是社稷，村中規矩不談外事。道長若不急，便在村中住上一晚，明日一早，小的親自帶您去。史回，你都這麼來了。道長，你也來看這個？這是在做什麼？這是姑娘們在挑男人呢，女子心儀誰，便送錦緞或髮帶。純粹而又美好。
別人送的，還是你搶來的？当然是送的。我张七心里只有流云馆的小翠一人，旁人那是瞧也不会瞧上一眼。哼。道长可有中意的？前些年也曾有一位道长与村中女子结缘，虽未诞下子嗣，却也算成就了一段佳话。贫道是出家人，不近女色。修行啊，修行。那王寡妇是逃荒被卖给村里病秧子彝人狼和的，狼和早死，留下个兒子，他拼了命拉扯，結果那娃子7歲至下河淹死了。自那以後，他公婆指着他罵喪門星，動輒打罵。棺材不错，哪儿來的？問你話呢，棺材哪兒來的？你要幹什麼？這是縣尊請來的道長，給你家消災的，反了你了！把他扔開！問他，棺材哪兒來的？李正，我跟你難道什麼？他說是他們自己買的，糊弄誰呢？你家連正經門板都沒有，買得起這麼好的棺材，買得起捨得給他用？他說是個漢人送的，是不是個書生？那姑里藏都還有我操呢！我記起來了，去年9、10月間，有個30來歲姓李的書生在村裡轉了2天，說是收皮子和部落的。你們就沒試着處理過這東西？唉，請過鬼主和端公，都說要燒了才乾淨，可火怎麼也點不着，好容易點着，剛碰棺材就熄。道長，您這難道也沒有辦法？我一邊去！王寡婦，她死的時候肚子就有這麼大？不知道，她死的時候我們都沒見着。等知道信兒的時候，人已經被裝進棺材了。沒這麼大，我親眼見的。她公婆不讓她進屋，把她關在豬圈裡，拿繩子拴着脖子跟豬一塊住。那時候肚子還沒這麼大，就是鼓起來一點，頂多像是懷了5、6個月的光景。去黄紙和朱砂來。貧道固然可以一把火將其燒個乾淨，不費什麼力氣，可辦事須得有始有終，所以貧道畫了一道連心符，準備看看這孩子的雙親到底是誰。去。內亂乃10惡之一，依大碩律，犯者當流2000里，強者絞，不木也是10惡之一。兒媳無應殺之罪而擅殺之者，絞。你個老畜生，丟盡了咱們村的臉！還有臉哭？好好一個人被你們逼死了！叫道士來揭你們的皮！李正最好看住這兩人，拿繩子綁了，直接送官，莫讓縣尊面上不好看。生前已受盡苦楚，死後便不該再遭磨難了。大
大師，原來你也来了！阿彌陀佛，道长道法精深，贫僧佩服。大师谬赞，贫道有一事相求。接下来还有李家村丢孩子、白水后水鬼义庄丢尸、乱葬岗刨坟等事，贫道想請大師同行，彼此也好有個照應。道長修為精深，貧僧這點微末本事，怕是幫不上什麼。兩人一起，總比單打獨鬥強。況且有大師在後壓陣，兵道動起手來也放心些。那位李秀才，道長可知他下落？那人是岐山道的妖人，刘家老宅和今日這王寡婦的事都是他在作梗，贫道已經為民除害了。原來如此，贫僧明白了。道長盛情不敢辞，只是道長为何要邀贫僧同行？以道長本事，一人應當也應付得來。貧道雖略通術法，卻不解經義。譬如這念經超度的活計，便是貧道做不來的。貧道起初也曾懷疑大師是否為妖人，可大師一手佛法平和中正，絕非邪道所能裝出，是貧道多慮了。既如此，貧僧便恭敬不如從命。放在眼皮子底下，既能防你搶怪，又多了個念經的免費苦力，一石二鳥，甚好。道長，那是個什麼東西？這是地狼。光吃腐肉可不會有血絲，他吃過活人。哼，道友，你又意欲何為？此乃地狼，不僅刨屍，還會害人性命。咱們今日又得為民除害了，在下怕他打洞跑了，還需大師助我一臂之力。為民除害自無不可，怎麼幫？當一回屍體。地狼晝伏夜出，大白天還在刨食，想必是餓極了。若你我直接靠近，他必定打洞逃走。貧道在大師身上畫道符，演了生人氣，扔在他附近，那畜生見了必定捨不得跑。道友，貧僧是個出家人。大師，嘴不要動，哪有死人還在念經的？大師佛法高深，福澤深厚，必定能撐到貧道出手。道友，你方才可不是這麼說的。大師，箭在弦上了。竟不畏火！将手上足血。我勒個操！至少300年道行！這東西絕不是尋常墳地能生出來的，普通屍氣可養不出這般厲害的妖物。大師，接下來便交於貧道吧。別過來！和尚，是我。
幻术嗎？还真甚是美不胜收。可惜心灯一转，我见万般皮囊皆白骨，色欲与我如浮云。如今看来，却是留你不得了。等等，背后怎么凉凉的？还挺强，不过说實在的，我方才確實有那麼一瞬想讓你加入我門下。看你這麼美，倒是真心想入，入哪兒我可就不知道。你這後生倒是有趣，油嘴滑舌騙過不少女孩子吧？只可惜你遇到的是我。哦，你很厲害。白骨堂原本叫煉骨堂，只因為有我才改名叫做白骨堂。聽上去的確厲害，可究竟是你這道法厲害，還是你厲害？自然是我厲害，被我剝皮拆骨的築基修士可不在少數。3500多點，升境界也打不過築基，五行法小成沒用，大成點數不夠。等等，師姐輪盤。你先前說你見萬般皮囊皆白骨，色欲與你如浮雲。恰好我所修術法之中有一招是見色起欲。那便再來試試見骨生聚。你在怕什麼？倒是個硬骨頭，那便再來試試我這化骨印吧。待我將你這身皮囊剝下來，定會妥善保管。為什麼不能跳過動畫？快點兒啊！白堂主且慢，我想明白了，方才是我鬼迷心竅，可否再給一次機會？我天資出眾，可以當您最忠心的走狗，為您辦事。哦，又想玩什麼把戲？您方才說我殺您徒兒折了您的面子，可若是連繼承老道最得意的關門弟子都轉投您門下，豈不比10個徒弟更能證明您的本事？你說的還真有幾分道理。不過你便是說的再好聽，今日也是難逃一死。你在笑什麼？白堂主，我還有最後一樣投名狀，想請您過目。什麼東西？冰火神雷。我就不信你真有起死回生的本事。好险！若是輪盤慢停半息，死的就是我了。不過，這凝視煉劍之法，五雷正法為至德之士可御使。我既然能召請神雷，既然我是至德之士，那我用的怎麼可能是邪法？說明凝視煉劍根本不是邪法，合理。開練。倒是合手，只是看着不大精闊，而且沒有劍鞘，只能先收進葫蘆裡。
向来都是你将別人扒皮拆骨，今日卻不想也輪到自己了。太通人性了，一个眼色便知进退，这配合简直像一老一少在说相声。里头还有更攒劲儿的节目嘞！想瞧稀奇的，往里边请，只要50文一位，保准门都是你没见过的。财生折歌。老赵，有花生吗？道长，咱这儿没花生，得去隔壁卖酒的那儿买。您稍坐，我替您跑一趟。找您的钱，您点点，一共92文。哎呦，多谢道长，道长慈悲。这些人在街面上弄这个，朝廷的人也不管管。采生折歌，不是犯王法的吗？道长，您外乡来的吧？人家都是给官府交了钱的，每年社稷前后都来，5、6年了。听说那班子背后的东家跟衙门里的大人是连警，寻常人惹不起。您出家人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上面不管，旁人便也不管。啊！前2年有个游侠，年轻气盛，半夜摸进帐篷。您猜怎么着？说说看。现在还搁里头当不倒翁呢，手脚舌头全没了。还有个外地苦主来寻孩子，隔了2天人就不见了，帐篷里倒多了一张新面孔。打那以后再没人敢管了。道长，您別放心裡，這些人賺喪天良的錢，早晚遭報應的。報應這東西從來不是天上掉下來的。我出去一趟，這花生米和茶水先別收。50文。道士也來看熱鬧，出家人來咱們這兒的可不多見，新鮮得很吶。滅！你這出去一趟，是去攻城略地了不成？師父，說吧。徒兒在亂葬崗遭遇白骨堂白玉蓮，仗着師父賜的劍匣，僥倖將其熬手，後在城中南市遇採生折切惡徒，忍無可忍，便動了手。徒兒自知魯莽，造下殺孽，請師父責罰。你犯了哪條門規？恃強凌弱，濫殺無辜，可有是非不分？又貪墨了多少錢財？妄造殺戒，濫殺無辜。既然不是無辜，那便不叫濫殺。只要心懷慈悲，當殺便殺。師父，弟子心有不解，弟子殺人時心中翻湧的，究竟是慈悲還是嗔怒？弟子分不清，
這世間修行人以諸惡為名，频分開杀戒，心瞧瞧装着的并非慈悲，而是憎恨，是狂妄。弟子心有不解，究竟是此主子翻涌的，弟子分不清。这世间修行人今已就杀之，你若抛開他們心瞧瞧，終得一我持世罪過。他們鏡子不在天上，而在人心。修行之人有護持公道的本分，可殺朝廷的人不會沾染萬民因果嗎？你大師別生前殺過不止一個狗怪。你大師伯當時只撂下一句話：實名高者，天奪其路。今日貧道替他解了這身罪過，願他來世莫再披人皮。這就是你說的那個小鹿妖？是。好，好，小娃娃，你叫什麼名字？那是從哪兒來的？山裡。山裡什麼地方？有很多樹、很多草的地方。那你爹娘呢？小娃娃，你可願拜貧道為師，奉道修行？師父，我不是您的關門弟子，哪有只關不開的門？門關了就是為了開的，關了又開，那才叫門；一關就不開，那叫堵牆。小娃娃，你可願意？你莫看他，看我。小娃娃，拜我為師，修道長生，比山裡吃草強上1000倍萬倍。師父，他才多大，連餛飩都是頭一回吃，哪裡懂什麼長生？等他將來長大，自己想做俗您這徒弟，再拜也不遲。說是也不是。無論道統多好，若非真心求知，亦是枷鎖。讓他先當幾年山間的小鹿，把被人奪走的自在日子補回來，也罷。不過既要在西麓山住下，總不能沒個名字。你撿回來的，你起。師父起吧，我取名不行，就叫靜歡吧。既已脫離那苦海，往後便要歡歡喜喜的。記好了，俗家姓陸，陸歡。別急，別急，手往前面握一些。哎呀，沈道長，您起來了，快請坐。備了些粗茶淡飯，不成敬意。道長，昨夜連夜提審了方彥，內蘇招了，典史趙良才、教義劉安皆查實勾連，收銀遮掩，人已拿下，關入大牢。道長放心，本官親自盯着，絕不姑息。這主簿另有人去查，最遲3、2日便有結果。這可是給憲尊。驛館有吃有喝，跟着我做什麼？我沒有跟着你，我只是看好也要來這裡。來幹什麼？來看看你要幹什麼。剥落術。化骨印。果然，剝離血肉的手法與凝屍煉劍之法有呼應。可惜這2門只是末流小術，白玉蓮不死神通的奧秘遠不止於此。答應我，看到的回去不許說。道長眼光真好，這觀音豆穿在小姑娘身上，像量身定做的一般。53刻，公事行刑，凌遲惡徒，父老鄉親速來觀刑。
別找了，你的靠山不敢來。别怕，我刀快。和火鬼的焚烧相比，凌迟的刀锋反倒像隔靴擦痒。好，刮得好！罪有应得，罪有应得！昨日花钱看残废，今日喝彩寡恶徒。台上贪官倒戈，台下看客嗜血。我到底在跟誰较劲？好，刮得好！你这自以为是的道人，你以为做了好事，等你一走，这里照样污糟糟，甚至更糟。道长慈悲，解救苦命孩子是天大功德，万不动摇。都是狗屁！杀人便是杀人，今日他杀恶人是替天行道，明日看誰不顺眼也说是替天行道，你待如何？道长杀一儆百，这是在救人。道长，听到了吗？他们跟我又有什麼分別？他們告訴我你是個好人。不评判水性，只去捏那只瓢。又是你幹的？他們是好人嗎？不是。那他們是壞人嗎？大嫂，你看我像人嗎？找到你了。你是自己上来，还是我請你上來？喲，來了個有修為在身的小道士。你這模樣倒是生得俊俏。還以為是化形大妖，原來只是個鑽進死人殼子裡的精妓。你什麼意思？看不起我？你說呢？修行不易，既有道行，為何不去深山大澤？偏要到渡口作亂。作亂？我不過覺得好玩，天天待在水底悶死了，找人逗個樂子，又沒弄出人命。好玩便能這麼興風作浪？你可只有2人被你嚇得下不了床。這渡口廢了半年，兩岸百姓過河需繞行30里山路。你說沒出人命，
他们的生计便不重要了。你们这些人胆子小如老鼠，反怪做鬼的，是他们自己吓自己。你不是鬼，你是妖，钻进死尸炼化横骨，兴风作浪，没出人命是你还没来得及，若真出人命，贫道便不与你废话了。便是死了又如何？你们人能天天打魚吃肉，憑什麼我就不能吃人？寻常河魚未皆靈智，你若以人吃魚為由吃人，人便可用妖吃人為由殺妖。到那時，你的下場連一條魚都不如。你究竟是什麼東西？你能封進水脈？你到底是個什麼東西？我本是河中一為百里，130年前春汛，我將一個落水書生拖上岸，他中舉後，在渡口石階旁立碑，書義理2字，受人供奉香火，我生出神意。天下大亂，亂兵砸碎了碑，碑一碎，我與河水的牽連斷了一根，可我碑拴住了，碑沒了，我也走不了，哪兒也去不成。混雜香火神道，受香火成神，碑碎則化作地縛靈。你現在有3條路：第一，想辦法離開這裡。這幾年來，我夜夜在水底往前游，天亮總會回到原地，走不了。第二，乖乖留在這裡。留這兒幹嘛？天天悶在水底嚇人解悶兒。第三，被我打死。貧道不願費這個力氣，但你若不肯走，不肯留，又不肯改，那便只剩這個法子了。我不想離開這兒，可也不想永遠待在這兒。我在這兒活了130年，這裡的石頭、蘆葦我都認得，我只是不想再被拴着了。既如此，你便暫時留下，從今往後不許作亂，還要搭救落水之人，護佑過往船隻。將來若有機緣，我替你往別處遷移，重新立碑。